Are you ready? Yes! IPSC 中文叫做实战射击，以前是纪律部队一种模拟的射击训练，不过现在已经成为一种运动。如果你练到在最短的时间里面打到两枪，而两个子弹都是黐埋的，就叫做 double tap， 只有真正的高手才做得到。枪是你们的朋友，不是杀戮工具。两个射击冠军，他们互相欣赏，不过在现实生活里面他们互不相让。放枪！在一次突发事件之后，他们正式决裂。你控制不了他，不是表示你控制不了。我真的很想跟他打枪。可以在这么短时间之内杀死四个G4，他肯定不是一个普通的杀手。全部枪都是我的。现在正式拘捕你。你自信你没屈他。大山，我已经降了你，你可以走。是怕你才给压力来的，不关你事啊。两个女人束手无策，没办法制止两个男人的冲突，因为他们始终都认为自己才是最快的枪手，自己才是真正的冠军。你要后悔。张国荣、方中信，生死对决。Are you ready?